大家好，我是几月。今天呢，下雨天适合吃火锅，所以我们梦工厂办公室又要来开锅了。今天准备的材料就是小白菜，还有金针菇，对，都洗好了，鸡汤块，还有一堆火锅料跟一堆面包。然后现在呢，开始煮水。今天参与的人员就只有3个人，所以也没有买很多，因为怕吃不完。凡凡跟大姐，然后还有我，应该知道我是谁吧？就是我啊，警员嘛。人家说下雨天最适合吃什么？就是吃火锅啦，所以呢，今天刚好又去大润发买了一些火锅料来吃，所以现在准备煮水，还要等它滚。等水滚之后就可以吃了。还有这一面，元帅居然会煮火锅啊，厉害！也难怪啊，元帅的身材会这样子。罗马并不是一天造成的，而是一点一滴慢慢累积的。不过，都会有人讲啊。哦，是哦。正在观看的就是这几个。可是那为什么写2个？不是3个吗？可能是他那个系统。那怎么看？你们在看？这个就是按赞。这个飞过来就是按赞。我知道啊。没有说怎么看里面谁在看直播。这里。可是这4个人啊，他这里3个。那个可能。这个我也不知道。因为这个眼睛。他好，对啊。哦。我没有研究的那么透彻。原来直播。主要是来看看怎么用。并不是直播的久了就会研究的那么透彻吧。
老鼠爱大米。老哥，你在看什么？哎呦，有人问你，老哥你在看什么？我在看我的会还不是？我在看你呀、人家说认真的男人最帅了，尤其是会煮火锅、会煮饭、会煮菜的男人更有魅力。会烧嘞，火锅耶，怎么外面是风又是雨的、啊？我都想吃哟。今天是我在表演。对呀。我家哦。突然间肚子饿了，妈的！我元帅真厉害，什么都会。像我什么都不会，只能当二兵。元帅会办活动，还会玩宝可梦，还会煮饭、煮菜、煮火锅啊！然后还会很会吃，才造就这一生。不会用汤匙哦。啰嗦。知道。这就可以看出会不会直播了。居然拿反的。干谁放屁呀、
当然要啊。讲那什么废话？当然碗要洗喽。那么快，来不及。气得要死我。那什么废话？准备吃火锅了。那一堆面包是怎么回事啊？哦，好像是大润发大特价的时候，那个大菠萝真的很大。对，好漂亮哦。看元帅被调侃了。会煮饭的人都嘛知道，胡椒盐一瓶打天下。哎呦，我试试看是不是胡椒盐，万一加错怎么办？我想说你要是把这个搁下去。没有啦，谁会这样没公德心？我感觉看你那个是想这样。怎么可能会那么没公德心？哎，好多哦。真的哦，还好没买到。对。结果那一锅有半锅都是元帅吃掉的，想也知道，不然那肚子怎么来的？那现在吃
妈准备吃了，不直播了，让你们看了会流口水啊！我们肚子饿了啊，所以今天就直播到这里啦。下次想要再吃火锅再揪啊，今天就是这样子，那就拜拜啦。今天拜拜。最适合吃火锅，拜拜。